看来你男朋友对你一往情深啊。我还是那句话，我真的帮不了你。上次我请你吃蛇羹，你不吃，就是你的不对了。你可能不知道啊，焦某的好意真的没有谁敢不领情。给他吃吧。张队。哎呀，行了行了，差不多得了，差不多得了，哎，得了。看来你是不打算帮我这个小忙了。我比你更想找到他。既然我们都不知道他在哪儿，我们都想找到他。你帮我录个视频，发给他，跟他说你现在特别需要见他。如果他对你有一丁点儿感情，他立马会出现，然后我亲自问他就行了。你可真够天真的，你一点都不了解他。唉，我的好话说尽，看来，要换另外一种玩法。这是我为你准备的神秘礼物。不关托你的事，我求求你放过他。不关托你的事。我说什么，你录什么。第2个回合，开始。我早说嘛，真扫兴。我告诉你啊，你让黑眼镜啊越早来，托尼越少受罪。他要来迟的话，我就保不住他全尸了，知道吗？哎，不行，你把头抬起来。你怎么哭了你？哎，太难看了。你给他擦擦眼泪。好，好，开始。以我多年的经验，早知道我们下来会有今天。二叔做事还是不踏实，啊？潜水服、降落伞，还什么运动相机都带了，偏偏最重要的炒饭都不让我拿一盒。现在就剩下这玩意儿，啃都啃不动。消息我已经传给吴邪了，他会想办法的。靠他，估计半路就挂了。现在谁都救不了谁啊！哎，小爸，你活了这么久，有没有想过去死啊？心态这么好，长大爷。小爸，这边你看过没有？这背后是个空腔，这个位置连接空腔最薄弱的地方，能敲开，但里面都是水，敲开也没用。这么说，我们真的要在这儿待上一阵子了。得等几天，等潮汐过去后，我们才能过去。好啊，没得吃又没得搞，那我继续睡觉觉。这薛老板的女儿出嫁，又得了吴家堂口，真是双喜临门呐！以后啊，咱们都要靠着薛老板照应。对。哎，这车怎么回事？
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新手。退回去，退回去。好嘞。有请帖的可以进啊，得看紧喽，不能让无鞋的人进去。一会儿多喝2杯，一定多喝2杯啊！哎，怎么着？这不小三爷吗？2位来干嘛来？这不是薛五爷叫我们来喝喜酒。薛五爷好像没请你呢，识相的赶紧滚蛋！薛五爷请不请我，那是他的事儿，我来不来道贺，那是我的事儿。你少在这胡说八道，没空搭理你们，赶紧滚！哎，我们饭碗都让你们给砸了，我们上哪儿吃饭去啊？大伙吃着啊，我招客人去。哇，哪儿受得了啊？这顿饭得请定。大喜的日子怎么一点规矩都没有？哎呦，薛五爷，这也太帅了吧！啊，今儿谁结婚呢？这是。红包。我们哥俩呀，特意来给您道个喜。行，谢谢胖爷，收着。哎，出门着急了，忘装钱了。你怎么能不装钱呢？这钱不是买红包了吗？你这红包多少钱呀？1块钱俩。你买这么贵的红包？如果你没忘，准备放多少啊？啊，10亿。好，给胖爷记上。哎，记上，1张10亿的冥币。要是冥币，那你应该能花上。一块花，有钱一块花。婚礼之所以没请小三爷，是因为我知道小三爷在家养病。二爷的事儿，多节哀啊，可千万别一丧未平，又添新丧。哎，什么丧不丧，丧不丧的？你这女儿大婚这么喜庆的事儿，怎么说这么丧的话？我就算要死，也等你女儿婚礼结束之后我才死啊，是吧？看来小三爷是病了，还挺会说笑话。行，既然来了，就里边请吧。好嘞，走。五爷，还真让他们进去啊？让他们进去，看他们能怎么演。您这边请。太节奏了，海量，真是。服务员，再拿一瓶。来了。你上这个，来这个，对啊，你上我这上。来，这没人搭理他。洪总说的真对啊，才刚2天，看这帮孙子王八蛋看遍了，他妈一个个的，那舔脸没劲儿，真他妈恶心！哎，这都是为了钱，一帮墙头草，谁得是？好了，接下来的时间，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，有请五爷为大家热情致辞。今儿个是我小女大婚的日子，各位亲朋好友远道而来，薛某表示感谢。如有照顾中，请多担待。恭喜恭喜！啊，祝贺新郎薛武先生新婚大吉，永浴爱河，早生贵子。哎，喝多了。哎，胖爷真会开玩笑了啊！我现在心情也很激动，有些话呢也想对你们这些孩子说。无论将来是贫穷还是富贵，互相珍惜吧，时候不多了。怎么可能穷呢？啊，别人不知道，我能不知道吗？他们家有钱。哎，我自我介绍一下啊，我就是薛武女儿的前男友。我那个非常幸运，没有成为今天的新郎。他们家有钱，他女儿跟我说的，因为他们家花的都是别人家的钱。喝多了。哎，胖爷，今儿个可是五爷大喜的日子，您唱这一出，恐怕不合适吧？就你知道啊？我高兴，今天这大喜日子我高兴不行吗？四眼，来喝一杯，啊？怎么着？不高兴啊？这大喜日子你不高兴啊？酒都不喝，什么意思啊？来吧，兄弟们，别介意啊，胖爷就是喜欢开玩笑。我看胖爷也是饿疯了，开始胡说八道了。行吧，
大伙儿吃好喝好，一会儿还有演出。开炮了，怎么了？那个叼着烟斗那个人谁啊？那人姓刘，他是一个私人藏品博物馆的一个小馆长，也不做买卖。我们老板请小三爷去小包厢坐坐，有事儿相谈。哦，干嘛？老板只见小三爷，有你什么事儿？死炮！你怎么真没礼貌？我去看见忙活了啊！走啊！进来。干嘛？怎么这人？哟，小三爷，来坐。舅爷，反正这儿也没外人，我们就有话直说，就别浪费彼此时间了。说，我二叔刚一出事，你就迅速抢占我们吴家的地方，以救我二叔的名切断我所有的经济来源，然后让那个王八蛋还去砸我的店铺，用脏货栽赃给我。你想干嘛呀？啊？你想置我于死地，然后侵占我们吴家所有的财产？不对呀，那你这手脚也太快了吧？你这是提前知道了还是怎么的？啊？谁告诉你的？我这人呀，其实怎么都好，但就有一点儿，记仇。你之前砸了我新买的堂口，这事儿我要不加倍还回去，我这心里真难受。哎呦，那怎么办呀？那不烧也烧了吗？舅爷，我现在还真就是穷途末路。行，你赢了，我现在拿你一点办法没有。我今天到这儿来，两个目的：第一个，祝贺你女儿大婚；第二个，来找你借30万，拿30万去救我二叔。我借你30万啊，你去救你二叔。对啊，那不是你把我二叔害成这样的吗？你二叔出事跟我可无关，你可别造谣。再说了，我也不想让他回来呀。你二叔回来，我站哪儿啊？你不是想站哪儿就站哪儿？小三爷，你是真病了吧？你这账怎么算的呀？你什么意思呀？你就说你是借还是不借吧。听着啊，我女儿结婚花了很多钱，我就是没钱了。怎么个意思啊？我再拿个大喇叭对外面所有人喊一遍是吗？不是吴邪，你这干嘛？你来搞笑的吗？就是来搞笑的。要不你以为我是来干什么的？嘿，别乱来啊！哎，反正我就这样，给不给钱问题。反正你要是不给钱，我就死这儿。反正外边那么多人看见我自己一个人进来，我要是横着出去了，他们会怎么想？吴家最正统的继承人，死在你薛武的地盘上，啊，你到时候怎么解释？还有啊，你造假卖假的事儿，我都留好资料了。我一旦出事儿，就会有人把这些资料发放出去，所有合伙人人手一份。你到时候怎么在这个行业里立足？其实这事儿特别简单，就30万，对吧？你把30万给我，这个事儿咱们就趟过去了。哎，说小三爷，你怎么都混到这份儿上了？哎，就这种下三滥的手段你也用？行，30万。我给你，但我赌你没法活着见着你二叔。
那行，我给你写个借条啊。要着钱了。没吃亏吧？没吃大亏。哎，没看着啊。哎，今儿个能来参加我小女儿婚礼的，都是贵宾，真朋友。我薛某能有今天，全都仰仗各位的帮衬。我是一个苦出身，你们帮我，支持我，我都记心里了。我一直想要成功，但我也相信成功不是等来的，是我自个儿创造来的。前2天我接管了吴家的产业，当然了，我也会尽力把吴二爷救出来。话说穷则独善其身，达则兼济天下。今后我一定会竭尽全力帮助有需要的人。我谢谢各位啊！好，吴少爷。今儿个小三爷能来参加我女儿的婚礼，我打心眼里高兴。咱们这个圈的所有人，多多少少都受过吴家的照顾。今天我尽地主之谊，咱们一起举杯，敬一下小三爷，怎么样？好，敬一下小三爷。来，客气了，薛五爷。谢三爷。哎，好。前2天呀，我的伙计跟我说浩山居倒闭了，经营不善。你们也知道，按我的脾气，我是绝对要把这事儿给扶起来。只是没想到，堂堂的吴家小三爷，竟然学不会怎么做生意。我知道这个信儿之后啊，我这叫一个心疼啊！小三爷怎么沦落到弄个浩山居来模仿吴山居为生？那用的可都是吴山居的人脉，这留的都是吴山居的老人啊！铺子老子砸的是吴山居的招牌，吴二爷的招牌，这些人都是指着吴家吃饭的，你这不等于把所有人的饭碗给砸了吗？你有困难你找我呀！得来了，刚才在包房里跟我说缺钱了。小三爷，我没胡说八道吧？这年头谁没点困难，对吗？我薛武就凭义气2字走天下。小三爷说有困难，我二话没说就一个字儿：帮，必须帮。快，抬过去，快点！这年头生意不好做啊！刚才去库里一盘算，就剩这些零钱了，但总算也凑够了小三爷要的数。但谁敢说零钱不是钱？这年头能借你钱的才是真朋友，对吗，三爷？啊，零钱。哎呦，三爷。你要的钱我都给你凑齐了，但我女儿的婚礼马上就开始了。你的事儿我帮你办了，但你不能耽误我女儿的婚礼。你说这怎么弄？你看这么着，婚礼之前你赶紧拿着这笔钱走吧，救命要紧。诚心是吧？抓紧时间，时间可不多了。先生。这钱咱不拿了，
胖爷我就让这婚礼办不成。胖子，我给够你脸了啊！在这儿，你最好别冒头。今儿我女儿大婚，你再闹我就报警了。别再投入了，接下来的苦情事我自己这别多。秀爷，谢谢啊。您客气。新郎新娘到！有人逃牌。天真，你没事吧？哎，就你这身体，还能干啥呀？来，上车，快！就你这身体啊，啥都干不了了，歇着吧啊！哎呀，这钱还不够咱们看病抓药的呢，还跟人叫板呢，不自量力。我以为这薛武这小子会有什么动作，结果人家做滴水不漏啊！道高一尺，魔高一丈，咱们还是归隐江湖吧。看来这吴邪的肺是真不行了。哎呦，这蔡林可输了，真倒霉！哎，你们上热搜了？上什么热搜？你看，哎呦我，这出戏演的怎么样？落地的凤凰不如鸡呀，就没演，本来就是那么惨。这薛武这狗东西，太缺德了。他就是故意的，故意的换成硬币让我们抬走，他就是想羞辱我们。他现在应该放松警惕了，觉得咱们真的不行了吧？确定是这样吗？对，让我坐会儿。哎，你能不能别非挤着我坐呀？给我屁股疼个地儿啊！我动得了吗？我那我屁股大，我不知道。我反正不管怎么说，这钱是弄到手了。胖子，你赶紧给红景水先打过去，把首款给他结了。生死成败就得明天了。听见了吗，四妹？你三哥让你赶紧把这钱给红景水先打过去。没有让你去。小三姨，你看他又偷了。过分了啊！老板，事情进展的怎么样了？不出您所料，钱已经打到红景水仙的账户上了。这他妈吴邪真是狗急跳墙了啊！老板，有个事儿我一直想不明白。你说这吴邪已经让咱们逼得走投无路了，您的计划到底是什么呀？让你都看明白了，那还叫计划？我收了吴邪手里的存款，你去砸了他的古董，走投无路了，跑我女儿婚礼上闹事儿，对吗？现在你又骗光了他最后一笔存款，他如果还想筹钱救人，势必就要动用他手里的最后一样东西。什么呀？是吴家的传家宝《盗墓笔记》。《盗墓笔记》。《盗墓笔记》是吴邪的爷爷吴老狗所写，几乎记录了盗墓界所有的传说跟大墓所在。这东西放吴邪手里，那就是暴殄天物。这一回，我势在必得。红景水仙那边也好好处理一下。放心吧，你来。利用我，还不定谁利用谁呢。《盗墓笔记》。
这我感觉。到那儿吧。伯父，钱都打给你了，干嘛不接电话呀？事情可以慢慢商量，你肯定不是拿钱就跑路的那种人。你也不是那么难找，再不接电话，我只能亲自找你去了。到时候也许不能心平气和的商量。伯父，我想办的事儿，无论如何都得办成。情况有变，请回大厦见。你妈还没回来啊？你别着急，不会有事了。胖叔最近比较忙啊，等我忙完了，我一定看你去啊。你吃饭了吗？你听隔壁阿姨的话，小梅。救我！阿姨，救我！哎，怎么回事啊？追！快！车呢？跟丢了？怎么就跟丢了？怎么跟的呀？这是？这前面哪儿啊？前面就是金辉大厦。停在金辉大厦门口。哎，天天，我在这金辉大厦呢，红姑被人绑架了。肯定是血无犯。看来他现在不惜一切代价要阻止我去救二叔。明天是最关键的一天，我们必须要赢血无，然后后天出发。先回去吧，回去我们再想想办法。不能去医院。我们现在不能去医院。为什么不能去？我进去之后就出不来了，就没法救二叔了。那怎么办？你听说，你坚持一下，带我去找一个人。现在只有他能救我。我就是。哎，哥们儿，快！吴邪都快死了，快来救救他，快点啊！你让他去殡仪馆啊，来我这干什么？吴邪说他只有你能救他，我们去不了医院，要不来找你干嘛？你快点啊！人命关天呀，哥们儿！我的油条那么好吃，可是吃我的油条救不了人吗？不是他真的快死了，你见死不救是不是？我扒你大头油条，你信不信？我霍道夫只会炸油条，不会救人。我求求你了，你救救吴邪吧！我跟你说。
我王胖什么都做得出来，我能下跪我就能杀人，我求求你了，救救吴邪吧！我求求你了，我求求你了，救救吴邪吧！我求求你了，我求求你了，我求求你了！王胖子也有这么坦率的一天。进屋吧。哎，快，哪儿呢？啊！快！怎么样啊？怎么样啊？你说呀！好。穿白大褂的都会看病啊！你说什么？不相信你现在可以走啊！天真说你能看病，你就一定能看病，没别的意思。说重点。疑似肺纤维化。你看，本来就已经很严重了，结果今天被水泥车给围在里边了，全是粉尘。他在里边闷了半天，一出来就吐血了，然后就不行了。你看看，肺功能已经很衰弱了，而且没有自净能力，很容易哮喘。这种病需要静养，好好待着，呼吸新鲜空气。这个时候最怕感冒发热，吸入粉尘。再次吸入粉尘的话，就会加速以前的病情，而且无法痊愈。那怎么办啊？肺功能已经衰竭了，能救他的只有一个办法，那就是进行肺部移植手术，5年存活率35%。35%不低啊，值了。他现在已经进入衰竭期了，而且这个时候我去哪里给他找肺？我有俩，我给一个。你先别激动，他现在还有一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就是他的肝也有衰竭的迹象。如果现在进行手术的话，恐怕他的身体撑不住。他的血液可能和一般人的血液有所区别。按道理来讲，他现在应该是在医院里插管等死了。我总得有个办法吧？肝也有啊，有。我现在如果给他上呼吸机的话，恐怕他到以后都拿不下来。我现在铤而走险，试一次，但是救活救不活，你都不要怪我。反正我们俩人都是女的，必须救活。这是婆罗洲钻石矿里面的土办法，那里面的工人大多都有严重的尘肺，水泥在肺里遇水结块，要赶快用油洗出来。天真，你看吐出来了，帮忙啊！给人擦一下。哎呀，天真，管用了，天真，你吓死我了！天真，师傅不是大夫，他怎么不理我呀？接下来的24小时很关键，你要好好看着他。如果再有一次的话，恐怕拖走吧，要死也别死在我这里。
等着我啊！你怎么在这儿呢？我打扫卫生呢。打扫完了。过来，把那个女的给我抓回来！那是吴邪的奸细，快点儿，走，快！站住！别跑！站住！别跑！站住！别跑！站住！快点！站住！站住！别跑！终于醒了，哎呦，我这，哎呦，不舒服吧？啊，我给你，哎呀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哎呀，这不给你洗肺的吗？你去见过霍道夫了？我都给他跪下了，欠我顿火锅啊，自个儿心里有点数，欠我多少顿火锅了。这个炸油条这哥们儿有点意思啊，还真管用啊。他以前做过战地医生。战地医生，战地医生他干嘛一开始不救你啊？我们两个之间有点渊源。不想说是吧？不想说算了。哎呀，哎，霍道夫说还能活几天？你呀，随时玩完啊，打一喷嚏，咳嗽一声，都可能送命。但是，那是3个小时前的事儿。霍道夫说当天醒了就没事，你才睡了3个小时就醒了。我跟你说，这3个小时可把胖友我给累坏了。我刚才背你，腰椎间盘突出，多少年没犯了？我带着我的老腰，还得给你洗尿介子。我对我亲爹都没这样过。我说呢，我说你胸前这个 Hello Kitty 脸怎么都变小了？贫了嘿，贫了就是病好了啊！谢谢你啊。嘿呦，欠我欠多了你。行，你没事就行了。胖爷我也没白费心，哎。又想什么呢？又想什么？我没时间了。什么？我得赶紧做准备。哎，你做什么准备啊？你还没好利索呢。我得赶紧现在必须休息啊！就是关键。哎呦！别！压着我了！我这哎呦，我不行！我没想压着你，我就这分量，我的腰啊！哎，小白，你怎么回事？什么怎么回事？这么点事儿你都瞒不住啊你？我说我没什么门什么四妹聪明，什么四妹聪明？你让我起来！哎呀！哎呦！好，我把这倒了去啊！好，我这副药可能不太管用了啊！你在下边猛药啊！
喧哗世界的外面，飞扬沙满天，谁在路的终点等我？寻找呼唤的声线，一路上陌生的语言，往事埋下纪念，蓦然出现，牵绊着扶着我，顷刻大雨滂沱，那些曾存在的，藏在深海错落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，消失在世界以前最后的呐喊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。是谁说天真有错？夜空里星辰无限，静谧而耀眼，谁在同个地点仰望？惊雷回荡在荒原，重复着昨日的画面，临别一句誓言变成失恋，回忆起伏荡落，像灿烂的花火，对未解的探索依然那么炽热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，消失在世界以前。